将这个土地变作引导的。这是伫1830年、1840年的时阵，拿破仑迄个时阵以后啊，这个国际法都安尼规定。那无安尼规定吼，我们这个世界即马差不多拢是什么国？美国，因到处拢这样啊，啊这样就土地变异啊，啊这袂使，这国际法规定不可以。这叫做占领未使移转主权，占领不得移转主权。啊，什么叫做主权？包括咱的讲话，这是咱的主权。占领者未当甲你改变你的语言，啊，所以你个想看卖啊？蒋介石1945年来占台湾的时阵，是因为台湾建属美国。因为当台湾是日本的日本天皇的土地啊，啊建书，建书以后呢，派蒋介石来占领台湾，因为你要占领，一定先占领，让你这个所在安定。当时这个所在的老百姓，爱家己成立一个政府来管理家己，但是军事上是蒋介石的中国军给你管，蒋介石。来这管的时阵，伊嘛有成立台湾民政府。你听听个回啥子？当时有成立台湾民政府，迄当阵伊用另外一个名叫做台湾行政长官公署，捌听过无？行政长官公署，在占领的时阵啊，1945年，啊，这是美国的规定，是迄个国际法的规定。所以台湾行政长官公署就是台湾民政府，英语讲叫做台湾 civil government。 啊，怎这个名记在人好呀？既然有台湾民政府，另外有一个一定叫做军事政府。中国那当中军事政府的名叫啥？台湾警备总司令部。你没听过吧？警备总司令部、警备总部啊，一旦当然听去，听到警备总部，当然惊啊！必须，伊当先甲你抓，甲你拍，是毋是甲你拍死刑？这是台湾警备总部。所以你们能看中华民国来占台湾的时阵，他没有按照国际法，有按照国际法，只不过咱台湾人唔知影尔尔啦。这两天美国也好，英国也好，联合国也好，拢在讨论台湾的问题。种奇怪，恁台湾人是很奇怪呢。像台湾人改一个名，就变作独立的国家。你可不可以叫你的名叫做张三？你离路边啊捡到一张身份证，名叫做李四。你敢讲我叫做李氏，因为我有一张身份证叫做李氏，你看安尼敢未通？绝对未通的嘛！身份证不是你的啊！不管你的年龄啦，你的什么物件资料拢嘛未下。虽然你假先讲啊，我就是这个人。敢那偏向中华民国，咱台湾要假先讲，伊叫做中华民国，未通啊！你就敢那讲台湾捡到一张身份证。现在用身份证那张啊，继承过他自己，所以蔡英文说台湾就是中华民国，不通啊，台湾就是台湾啊，台湾是一个岛啦，不是一个国家啦，所以全世界都说你都不是国家，但是中国人在我们台湾给你的教育会跟你说100次，你都相信了。你不像你现在去外面问这些所谓台湾人说台湾是不是一个国家，我相信大部分都会说台湾是国家，那种啊洗脑，台湾那是国家，台湾是一个岛啊，中华民国那个名是中国人来跟你好的啊，啊一直跟你说台湾人就是中国人，啊你不过较早来而已，咱来想这个问题：台湾人是不是中国人？你想看麦？恁的这个面型啊、面貌啊，
够有成中国人？你想够有成？中国人来遐个人，你甲比较看卖啊？包括陈云林呐、啊、江泽民呐、啊、胡锦涛啦、啊、习近平啦、啊，遐边够有成台湾？台湾人吼、哦，看起来呐较高义，对不对？啊，台湾人吼、哦，足肯做呢，做甲要死呢。啊，做甲要死，要创啥？要创啥？你做甲要死，要创啥？啊，要生活，要换一碗饭食啦，对不对？但是你想看嘛，你做甲要死，那同款安尼做啦，伫美国，伫外国。你不是只换一碗饭吃而已，你一碗饭可以换一间厝，可以换一只车，每项都有，但是你台湾只可以换一碗饭吃而已，这就是他的一个政策，让你做到不死，让你腰不死，吃不饱，吃不饱就继续做，台湾人肯做，硬做，死做，黑白做，为了要创啥？缴税金。你敢知影台湾人唔免交税金？你讲奇怪咧啊！你秘书长上课，敢讲嘅物件，拢甲我头壳内底拢无共款咧。我讲你唔免交税金，你唔免做兵，诶理由伫咧？因为建书啊，建书去哦，美国人占领，啊，美国人叫中华民国，因为共款一个较像台湾人嘅面啊，回来甲你占领啊，啊，你比较服服帖帖啊。你也较认为讲，伊甲你讲，台湾人过去细汉的时阵是为，唔是细汉啦，古早你是为中国刷来台湾的，大家拢相信啊。你捌去申请过户口填本无？捌申请的，举手我看卖好无？户口填本拢捌吼。恁搁再去一摆申请试看卖啊？但是你也甲讲哦，我要爱用毛笔写的迄部分。您申请的一定不是用毛笔，是用钢笔，还是用那个印刷的？毛笔写的部分伊不爱给你，啊！但是伊会甲你问我，你是安那要毛笔写？你讲我要去分，我要去分财产，伊都爱给你。那个户口填本甲摕起来看嘛，一个较看，有真侪人内底拢切一块乌乌，你捌注意无？有一块黑黑的，那黑黑里面是什么？是怎么时候没大没事，中华民国要给你插一块黑黑，为什么？表示说那里面有秘密，我要让你知道。日本时代，日本人来台湾的时候，他户口做得很好，他将所有的台湾人给你分类，分到青番生番呐，就是原住民呐、啊；石番、平埔族的，但是平埔族另外个有平埔族，啊个有河洛人，伊讲河洛，个有客家，啊剩的则是中国人，伊叫做支那、支那人，五种。你甲看全台湾去互伊偏写做支那有几个人？不到1%啊！啊，可见伊甲你讲台湾人是为中国来迄假的，咱的祖先毋是为遐来的，咱是祖先是土生土长平埔族的后代。啊，我讲这嘛有证明呢。现在就要过年了，又一礼拜就要过年了。过年的时候，以前你的爸爸，你的老母啊，还是你现在你的太太，都会在厨房，厨房啊，拜拜，拜什么东西？地基主，什么叫地基主？什么叫地基主？你知道地基主好啊，什么叫地基主？地基主就是你们家的土地公啊，保护恁家的安全的生命啦，叫做地基主啦。
这拜地基主是干那咱台湾人本土台湾人偏薄作有的习惯，全世界拢无，包括中国嘛无。咱会去拜地基主，表示讲咱甲伊中国无关系啊，无迄个文化。咱是拢吼老爸、老母传落查某囝，查某囝佫传落查某孙，安直直传落。拜地基主，还佫有。因厝拢有娶新娘过嘛？娶新娘的时阵，什么人若无坐到，袂当开始。对，蘑菇。蘑菇讲无坐到，袂当开始。这嘛是平埔族的风俗，中国无这套。万一若老母过身去，什么人若无来看，袂当甲封顶。阿姑。蘑菇啊，蘑菇若无到位，未当甲封顶。这意思讲吼，蘑菇爱来看讲吼，阮家小妹啊，是阮姐姐吼，伫恁家互你苦毒，互你苦毒死也无，是迄个习惯的。为这个习惯，你都看会出来，台湾人绝对毋是中国人。但伊个教育无共款啊，教育中国人。1945年开始来占台湾的时阵吼，就甲你讲台湾是中国的，啊，你看到鬼呢？台湾当时是中国的。在1895年4月17日，马关条约签落去的时阵啊，这块土地就是日本天皇的。你知影在清朝迄当阵，台湾的地图是甚物形无？你捌看？互你看卖啊？哈？一半对，你也看，有啊，一半。你表示啥？这边正边哦，无出来意思是啥呢？叫做后山啦，高山族的大个所在啦。这个高山族的大个所在，无属清朝的啊。但你看清朝嘛，足夭寿的吼，一建书嘛，啊，人讲爱背。建清是安尼啦吼，建业的人拢提啦。建树的人拢背了，啊！你若不爱背嘛，真简单，佫继续建啊。所以行一背的时阵吼，中国袂当给家己摕伊土地落去背，伊干来当摕啥？殖民地、殖民地。台湾迄当阵就是中国的清朝的殖民地，伊摕台湾背。伊其实毋是干呐背台湾娘呢，伊挂两个所在，一个是挂台湾，啊个另外一个是啥？伊挂辽东半岛，叫做奉天啊，奉天，奉天。清朝我那挂台湾、平湖啊个奉天，或是本天皇。但是这个奉天啊，是中国的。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在国际法内底袂当挂人，所以当初苏联、意大利、德国站出来讲 ：“No， 你袂当挂，这个所在袂使挂。”所以马关条约签了的10天，日本天皇就将奉天啊，辽东半岛啊，搁兴号日本天皇。那叫做辽南协定、辽南条约，就是因为有国际法的规定，神圣不可分割领土袂使挂。啊，台湾因为是殖民地，一张挂，咱殖民地先挂哦，日本天皇做背相。这个情形含1898年美西战争、美国跟西班牙战争，1899年的时阵，西班牙战书。挂四个所在，予美国，拢是殖民地：波多黎各、古巴、关岛、甲菲律宾。这四个所在拢是殖民地。殖民地挂予对方，嘛是叫做殖民地，嘛是叫做殖民地。啊，所以台湾挂予日本天皇，台湾嘛是日本天皇的殖民地。但日本天皇头脑真好，因为伊当初伊这个国家，日本这个国家呢。对国际法研究真深，所以伊伫台湾哦，
派人离台湾来这里做工课的时候，伊摕足侪钱来建设台湾。在1937年的时阵，日本天皇在台湾实施皇民化，因为迄当阵台湾人讲哦，我是啊，台湾人是日本天皇在管，啊，我的财务那会比日本人较歹，安尼不公平。台湾人这方面是我呢有较搞啦，就是无公平的时阵也要叫啦。啊，日本天皇讲，日本人讲哦，啊，你台湾人也不要讲日语啊。啊，我侍奉日本天皇已经2000几年啊。当然，有一天你台湾人来当讲自己的时阵哦，你们的地位就会跟我们一样。所以，迄当阵台湾人开始学自己。啊，日本天皇有宣布一个叫做皇民化。啊，这个皇民化实施落去哈，要创啥？予你台湾人改姓名，予你台湾人开始谈自己，予你台湾人受教育。迄当阵差不多10%-20%啊，改名，姓我，我的老爸老，我的老婆，哎，我阿公的时阵哦，阮改名，我叫林嘛吼，阮改做武林，武术的武，塔克拜亚是，塔克拜亚是，阮叫做塔克拜亚是，这个塔克吼是德啦，德，但是佫一个音叫做。啊，就海啊是林，塔克武林，阮叫做两字。柯文哲嘛有改，你有看吼、哦？差不多真济台湾人吼、哦，这个姓拢有改，但台湾人嘛有真济姓唔免改。仅讲姓林吼、哦，无改嘛无要紧嘞。安怎讲？日本的姓名内底冇这个海啊是林，冇这字。所以20%-20%的人吼、哦，台湾。有改名，啊，开始你的老爸老母、阿公阿嬷开始拢也要讲自己，有啊？你该想看咩？我嘛60几岁啊，我的老爸、老母、阿公阿嬷拢也要讲自己。恁的阿公阿嬷、老爸老母也要讲自己的，举手我看咩？我那差不多拢有啊，拢也要讲自己啊。你细汉的时阵，那么常来和老爸老母欺负。伊若要讲吼，代志摆互你知的时阵，伊就讲自己。咱做囡仔的时阵听无咧，我捌抗议咧。我下日是你讲啥？甲阮爸爸讲，下日是你讲啥？我拢听无。你敢那笑笑，后摆你就知啦。要求这个知吼，60几岁才知影讲伊咧讲啥，讲自己的。日本天皇1937年，互你。讲日语改名以后啊，1945年4月7日就要到啊，在台湾实施宪法。哦，这厉害啊！这个实施宪法、明治宪法吼、哦，这是国际法的物件。宪法实施落去，台湾人甲日本人的地位同款，予你台湾人会当去日本参加国会，3个参议员，5个众议员。像林献堂啊，这人拢是啦，拢是议员啦。当时台湾人会当做兵，1945年以前，台湾人去做兵的时阵，叫做志愿军、志愿军。但1945年4月7日以后，变做正规军。啊，正规军去战啊，战死去。那你伫中华民国战死咩啦？啊，哎，上界有名啊！迄、那个因，这是即摆在调迄个立法委员，迄叫啥？安尼听拢无咧看报纸呢，姓洪啦，有无？嘿，洪慈佑，当洪慈庸啦，当选立法委员啦。啊，因个小弟叫做洪仲秋，做兵来当个零地甲死呢，啊死了遐个零地拢无做，即摆因这只调哇！改变，弄作变作有罪啊！这中华民国，我讲这个法律的判拢看人啦。所以台湾人哦，台湾人讲一挂话拢足有水准的，有钱判死，无钱，无钱判死啦，啊有钱的判生啦，
台湾人足够经讲一寡迄个日啊话。洪仲秋死以后，家己台呢？做兵啦，照道理来讲，但日本人，你日本人做日本兵啊，死以后啊啦，囥喺度，靖国神社啦，唔是囥伫忠烈祠啦，拜托的。忠烈祠是中华民国的啦，中华民国的忠烈祠内底无台湾人啦，你想要囥喺遐，你食较歹。你是见白光呢，你不要搞错呢。今日台湾是分作两种人，一种是占领者。一种是比占领者，咱是比占领者啦。但是中国人厉害厉害，就是将你比占领者，把你改变做占领者，你就得意啊。例如，让你做一个立法委员，你就开始讲中国人的话啊。其实台湾人吼，有当想想的吼，足无气质的，啊，足无水准的，有钱就好。所以，莫怪日本时代第三代行政长官我都心悲啊。东京帝大二十岁毕业就来台湾了，日本天皇直接派来管台湾，管八年，日本天皇给他叫回去，问奥多新兵说台湾好管吗？用台湾人很好管，只要哪三项东西好的就都服服帖帖。日本天皇说、啊、什么东西？台湾人的个性爱钱怕死爱做官，当台湾爱钱、惊死、爱做官，不是只有台湾人，全世界人拢同款啦。那台湾人特别，台湾人爱钱，我讲给你听。国民党叫你选举，台湾人渐渐知影讲袂使选，选咧选是选中华民国，你选咩啥？伊讲你若来参加选举吼，人若当给你一票吼，我给你三十块，这在你拢知影。参加选举的人，若得到一票，会当领三十块，你知无？你啊，看，恁钱，互人拢家己搞不清楚啊。总统就好啦，哈，选总统，中华民国总统，蔡英文689万票，对不对？一票呐，三十块，安尼偌济？两亿块，两亿块得嘞，小小。伊敢要提出来分呢？从来没有。马英九嘛是同款啊。全世界够人讲去参加选举，啊，政府阁给你钱？没有嘞。我甲美国人讲，美国人不爱相信。啥啊？咱台湾人，咱一直甲大家讲，唔通去选啊，唔通去选啊。啊，予伊选举的迄个比例放落50%，美国都爱入来爱来管中华民国，爱将政权还予台湾人。美国跟你讲，好啊，你叫台湾卖算啊，那卖算我就回来啊。这边有啦，算的比例降低啦，过去拢72%啦，这边剩66%啦。要求咱拼四年才降6%尔尔，啊，别讲降到50%哦，唔知要降偌久啦。所以你讲台湾人巧，足巧的，台湾人戆嘛足戆的。大家都一直想说你是中国人，你是中华民国。现在国民党对那支旗子没那支旗子，你知不知道？前一年来的时候，警察是你如果拿中华民国去保护中华民国，旗子给你压断呢，你的头壳里面都会错乱去。小时候给你教什么？反共抗俄，有没有？讲共产党偌歹都偌歹，哎，蒋介石、蒋经国死了，因即马他甲中国足好个呢。啊，即马我甲你遮台湾人讲吼，哎，去中国有钱好赚，去中国感情也有钱好赚。去1000个，差不多1000个，差不多拢死。你的旁边的人，我相信有真济人去中国。无赚着钱，我问你咧，来，恁知影就好，知影才举手去啦。你知影讲你边个人去中国有赚着钱的举手，我看卖啊。啊，无赚着钱的，你举手我看卖啊。哦，你家己看卖啊。
赚到钱无人举手，无赚到钱才有三分之一举手。啊，可见报纸写敢对？唔对嘛？台湾人吼，自古以来足俭的啦。啊，咱台湾人是有这块土地，阿公阿嬷将土地、将厝、将钱留予咱，存予咱。啊，是嘛？过去拢无半项的人为中国来，遐人即马比你较好些。是安那？是你饭桶吗？你袂晓趁钱吗？其实不是，伊是用政策，较好赚的，因会使做，你台湾人袂使做。我讲台北市予你听，日本时代，当1945年日本人要离开的时阵啊，真正日本人因为甲规定讲，一个日本人要离开的时阵，敢会当打1000块的日票。离开，剩的拢爱留咧。伊甲讲吼，后摆才行哩。即摆已经后摆，也无讲要行啊。台北市有一条路叫做武昌街、衡阳路，你捌听过无？两边边啊，拢中国人，啊拢开啥？布庄。上海迄搭撤退，开布庄的人。拢占占这个衡阳路，占迄个武昌街两边。你唔相信？你去阿问看卖啊！恁的阿公阿嬷，这个所在是土地是安怎来？你去查伊，迄个土地成本，拢是啥？拢是甲日本人土地甲占起来。这人包括连前因老爸。连横啊，啊加连进东啊，赶快！喂，因来台湾的时是什么拢无呢？迄一句话真歹听，我不爱讲啦。咪干那光着屁股啦，讲夹什么物件来台湾啦？无啦，我卖讲啦，这上课讲的起来吼，有一点低级，不爱讲啦。啊，意思讲吼。这无半项来台湾呢，连前伊即嘛富可敌国，你捌听过无？啊，伊甲咱讲啊呐，阮老母迄当偌年熬做股票，做股票人足多呢。对几人做股票，甲因兜共款，乌白讲，南京东路，南京西路，差不多10号开始，迄片当中因的。连慧心因的查某囝，两岁就做自耕农，伊登记做自耕农，你还当买农地啊？是安尼来，所以你台湾人看到未气死嘛？咱一般台湾人拢足守规矩的，台湾人吼，所以爱钱惊死啊！看到人咧做歹代志，家己都唔敢。所以台湾人袂好呀，就是安尼啦。啊，台湾人干迄支嘴啦，嘴拢足笑的，无半片。好吧，在台湾建书60年以后，有一个叫做台湾民政府，去告美国。2006年10月20日才告，甲美国讲，稍等下，我甲看迄个历史内底课本内底。我都不应该让中国人统治啊，不应该让你美国人统治啊。是啊，你美国人在咱这啊，啊，让你统治啦。统治嘛有一个时间会当结束，你爱离开爱回去呢。这中国人头脑真好啊！1945年来台湾，1947年开始台，2月28日，台啥？台过。大学以上的拢台，叫做228事件。228刷入去，搁来白色恐怖，搁较厉害。警备总部唔免问你的理由啊，就甲你抓，要甲你抓就甲你抓去。
足侪人掠去无倒转来，足侪人掠去拢甲你判无期徒刑、死刑。咱这个内底，咱的江苏，对咱的这个未来总理蔡才元，恁过去办导游的课，伊读军校呢，伊是算头脑好的呢。伊讲好啊，你这中国人，我都无武器，安尼我来读军校，我若读军校，我都穿。哎，隔二年就叫抓起啊，讲伊思想歹毒。本来判死刑，落尾关十五冬的。你想象不到迄个十五冬的日子安怎过？你即马你过日子吼，有当啊吼，足无聊的啦。过一天就感觉，敢若过一世人啊。叫你拢卖做工课，互你到边啊边角，互你坐一天，看你有法度无？你还坐十五冬呢？所以我常常人看到伊，我就爱甲伊。宜人啊！我你即摆看起来少年等于你的年龄哦，迄十五当嫁去上帝啊，即摆才开始咧讨，讲起来足悲哀呢，感伤呢。迄我相信，我若去关十五年，我会笑去咧。你若关十五年，你会变什么形？我会记得印象真深吼。有一摆报纸里写，我那是写迄个罚关十几年啦，关出来以后吼，啊当然嘛是从事迄个反对工作嘛吼，啊大家开会，大家讲诶，咱中道是八多样，啊无某咪人你去买便当，伊去买便当他无转来，啊大家感觉奇怪。啊，来无等来，是咪故意掠去啊？下咱来甲找看嘛，大家去甲找啊！迄个人伫因家的外口的壁角底啊，咧哭啦，是安那？伊袂晓饲电铃啦。伊讲啊，我是免哪入去？我都电铃甲饲咧，对啥哩啊？伊袂晓。这是悲哀，就是讲关十五年以后，含这个社会脱节去。要让你去关的时候，那人没电没电视啊，回来了有电视啊。因为现在路边那个电铃都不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啊人，台湾人本来就故意啊，拍摄跟吃电铃。便当买，没便当，哭在那间厝的外口在那里等。因为我发几波也没人给他开了啦。啊，那个同志哦，听听真正泪目屎，真正足可怜的，含电影都袂晓饲。我要甲恁讲这个代志，就是讲，从你含这个社会脱节十五年以后啊，你什么都不知道了。但是咱台今日台湾民政府呢，我都站起来告美国，我相信你这世人你绝对无想到的。我都跟告美国，什么人告美国？咱即马伫去年的二月二八，搁再告美国，搁再告中华民国。台湾人足侪尿白啊！我跟你讲，哦，迄网顶拢咧乌白讲，讲台湾诶，即个中华诶，台湾民政府告美国无诶，告中华民国无迄个代志，迄假，声音足歹混的呢。昨日一月二九。中华民国的外交部发表，您等于吼去看我们的官网顶面就会写，家己声音有，台湾民政府现主席伫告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含台湾民政府伫美国伫拍官司，咱伫等，伊讲伊伫等，卖讲伊伫等，咱嘛伫等，咱是甲告啥？告你中华民国袂当将我台湾人的国籍变作中华民国的国籍。我本来的国籍是大日本帝国的国籍，这无你爱恨我，你袂当甲我提去。即马大家咧等消息，本来是讲这个消息若公布落去，今年的选举应该袂选，但是都袂赴啊，你就算了。
到五月二十以前，若肯宣判落去吼，歹势蔡英文不一定能够就职嘞。啊，个真简单，咱即摆是过中华民国的总统马英九，马英九谈啊真好啊，伊马上讲你调啊。免移交，我即马随和你，我即马将政权先和你落去，和你做祖国祖国。蔡英文讲不要。蔡英文知道台湾民政府控告中华民国总统啊，伊若做中华民国总统，即马我咱告谁？蔡英文。答辩是谁？蔡英文。时到，民进党一定派人来甲咱讲。啊，卖啦，卖甲告啊啦！啊，白白台湾人会当做总统啊！啊，台湾人做总统就好啊，迄足无志气。李登辉是台湾人，做十三年的总统；陈水扁做八年，二十一年，这二十一年拢是本土台湾人做总统。台湾人地位有改变无？有无？恁家己讲嘛，无变嘛，嘛是叫做中华民国嘛。所以你讲蔡英文偌高，无好。伊的下场，哪阵真正可以做落去？伊的下场会甲阿扁同款。国民党的厉害厉害伫对，伊用钱买死台湾人，用18%将遐公务人员拢总买起来。后人讲，你中华民国你做老师还是做官，一个月领8万，退休以后领18%加落，变成领18万。台湾人叫吃倒的，啊！听18%的人讲要讲话，伊袂讲话啊。他喜欢呐、啊，卖讲因呐，换做你啦。你凭你的良心讲，那即马你本来你做老师一个月领8万，退休以后佫加上18%，讲领18万，足侪政务官出来讲良心话啊。说他太太做老师啊，做国小的老师一个月领8万啊，退休了现在一个月领18万，他自己说、啊、我电话很抱歉，这样台湾人做到要死呢，台湾人做到那面黑黑呢，捧着头啊，啊做事人无多赚到钱啊，最近寒流来我看到很可怜的，有人饲那个大尾迄个鲈鱼啊，遮大尾，毋知叫鲈鱼啊，啥物鱼啦？毋是毋是毋是草鱼，迄种只啊，石斑，遮大只，遮大只，一摆死5-6万只，规个池啊拢死了了，2000几万，迄蚵仔上靠，都嘛未使讲蚵仔上来，我年龄嘛介差不多啦，靠噶，渔民啊，规个池啊死了了。寒嘛，唔捌遮寒，到唔捌遮寒过嘛，3度，遮大尾呢，迄鱼啊袂当讲，甲坑咧呢，那2天无甲食掉啊，都臭起呢。我看迄个白菜滴滴壳壳咧，够有人甲同情，你台湾人真正做死啦，这种的情形太多了。这么多年以来，台湾人很忍耐的，台湾人都要救助别人死，来革命啦，来冲啦，来革命啦，你千万不能，台湾民政府是唯一用和平的手段，用告的，到国外都要离开，你不用烦恼，总有一天，中华民国一定要离开台湾，台湾民政府一定接到政权，因为台湾民政府这五字，你袂使改改做台湾国，袂使改改做台湾自治政府、台湾共共和国，迄拢袂使，干爱用台湾民政府，这是国际法的规定。恁听有无？我的时间差不多啊，等下高级班再继续来讲。即卖呢，我。初级班唔爱讲遮少人诶，哈，算头一摆，四年来头一摆。即、這个美国吼、哦、要送你旗啊，不用我这样花就可以了。
这个鸡啊吼，这鸡啊未熬未炒未烂，你拢充满了怀疑的眼光，相信这个鸡啊未炒未熬未烂的鸭手，你哪戆啊？这步骤的哪会未炒未熬未烂？这只不过是讲吼，你若甲挂起来，垃圾鸡烂去，会当阁转来换一支新的啦。安尼听我。所以我讲，这未熬、未炒、未烂，是这个意思啦。随时当当来嘛，你蛮唔敢挂啦。哦，这鸡啊，美国鸡啊呢，真好呢。蔡英文去这个美国的时阵吼，美国马上伊这个鸡啊呢，但迄个鸡啊无刚刚未熬、未炒、未烂，跟咱初级班，我跟你讲，未熬、未炒、未烂，唯一一个条件，你爱用旗杆。不能用德哥，美国人知道德哥到啥？哎，对，菜刀也开始美国国旗弄。哎、啊，你听我，所以恁爱用旗啊，用旗杆甲挂起来。当然，咱无迄个旗啊吼，咱的学员吼，有特别去用塑胶射迄个射射出做迄个旗啊。来，看见，我时间已经超过了。这吼，这是三节棍啊，这三节的哈，会当抽屉，哈，对，会当缩小啦。这一支是外口里卖$75啦。这有一个特点，这只老鹰是活的，相信的牙手。嗯，安尼只爱牙手，只不爱牙手。这下背呢，你唔相信，伫恁当甲挂出来看卖啊。明仔就无去啊！哎，对，唔是啦，偷摕去啦。所以我讲这老鹰会飞的，安听哦。啊，重新讲，甲打电话讲，哎，秘书长，我老鹰不见会飞去，我讲飞起来，啊，咩安怎？够咩啊？咩安怎？安听无？这是这美国的内政部送的啦，啊、哦，伫第一教室有飞机，拢美国送的。加上党，很有历史。罗马时代，你看电影，那老鹰低头前对这个的。啊，所以，这个也做咱的学员吼，拢总有这边吼很特别的，这边用我亲身给你送来。啊，这吼免讲唔敢挂。等下就甲挂起来，吼、哦！啊，小等下在签一下，伊讲你有收着安得啊？所以这节课我超过啊。等下给迄个老师后边老师教嘛。我的课甲车，过年过有高级班，然后时间再过来，谢谢各位。